在当天早上哈，11点以前我已经到了哈、嗯嗯。那我们了解，第一个它是非常高的高楼层，是28层楼，然后再来它是在地下室的电缆线的短路。对、哦，那电缆线短路的时候呢，当时一段时间的浓烟密布哈，而且可能是有毒烟。好，所以我们的消防员进去的时候呢，他连他的面罩里面都被。那为什么消防员会要进去？因为有民众在里面收到通报，所以他一定要进入火场。是，没有错，他们冲进火场里面哈、哦，但是在冲进火场里面，那第一时间内呢，他出来以后又有听到，好、哦、需要里面再救护，所以两位又再进去。苏委员长，部长好，部长今天第一次到立法院备询哈、哦，首先要先恭喜部长。老实说，部长算是我们的大学姐啦，过去在立法院的表现也都是以第一名的优秀立委著称。不过部长，今天卡家巡警，我赶快啦哈，以后内政部的事都是你的事，是的，全国的安居乐业，这个内政部的执掌，我想部长真的要靠过去的经验一肩扛起了，所以先给部长加油，所以该质询的还是会质询你啊。谢谢指教。好，那部长，我想今天第一次哈、哦、是内政部可以问的方方面面，但我们当然还是先从最近的时事开始向您垂询哈、哦。这个部长一定知道，5月26日新竹市发生了一起不幸的高楼层火警的事件嘛？是。那部长不晓得你有没有掌握？我们在这个事件当中有2名消防员不幸罹难殉职，这样状况最主要的原因是什么？部长可以解答吗？好。非常谢谢苏委员对这方面的关心哈、哦。第一个，在当天早上哈、哦，11点以前我已经到了哈、嗯哦嗯。那我们了解，第一个它是非常高的高楼层，是28层楼，然后再来它是在地下室的电缆线的短路。对、哦，那电缆线短路的时候呢，当时一段时间的浓烟密布哈、哦，而且可能是有毒烟。好，所以我们的消防员进去的时候呢，他连他的面罩里面都被。那为什么消防员会要进去？因为有民众在里面收到通报，所以他一定要进入火场。是，没有错，他们冲进火场里面哈、哦，但是在冲进火场里面，那第一时间内呢，他出来以后又有听到，好、哦、需要里面再救护，所以两位又再进去。是，所以在这样的状况，我们根据媒体的报道，看起来是因为高楼层嘛，所以空间复杂，所以有所谓的空间迷失，最后可能因此让消防员没有足够的时间离开现场而不幸殉职。好，那部长，我今天呢，因为我也不是专业，我不跟你讨论原因的部分，但是我想请你看一个统计数字，是这近十年，我们总共有11件的事件是火警，是在这事件里面有消防员殉职的事故。那我把这11件的消防员罹难数和民众罹难数统计出来，这样的数字，不晓得部长有没有看出什么端倪，或署长有没有看出什么端倪？是在这几件的统计当中了，我们都知道，其实我们报章杂志也想得非常多，也就是说我们对于消防员啊，在听到有火警或是大规模这样需要救助的时候第一个，消防员自己本身的安全或者是进去之前的装备或是训练是否有需要检讨的空间，好，让我们能够保障消防员要救助其他民众的时候呢会更安全的。因为我们今天只有5分钟，必要时才能延长，我也不知道我这个必要到底怎么定义，但是我很希望主席多给我一点时间。那我直接跟你说了，我的看法是这样。你看，我们有这么多件是民众罹难数是零的时候，还是有消防员罹难。所以呢，根据这样报章杂志的报道里面，甚至我们可以说，他是在无人的状况下，消防员为了救火灾、火警这个灾害防救，他还是必须进场，对不对？大概是有第五件的台中工厂大火、桃园的进棚工厂大火，甚至是桃园新屋的保龄球大火，都是里面没有人，但是消防员还是必须进去，而不幸有罹难的状况。所以在这样的数字当中，我想问一个最简单的问题是，我们有什么方法可以避免消防员罹难？部长有没有觉得什么方法可以进去？好，时间的关系，我跳接我的意见。我的意见是，就是不需要消防员亲自进火场，是最能够减少消防员伤亡的方式。好，我这不是异想天开，而是我们是不是能够有更多先进的科技，能够补足消防人员、消防弟兄，让他们可以减少进去危险火场的几率。
什么意思？比如说今天的新竹市的大火，其实部长刚刚您也说了，我们是收到通报，已经救出民众出来以后，又收到说啊还有民众在里面，可是我们进去以后，我们不知道民众在哪里，所以我们有没有更好的仪器？我是不太懂啦。但是比如说什么，听说是红外线啊，还是什么热感应，还是什么什么之类的。对不起，我可能有说错的部分，比如哈、哦，但。我的意思是，有没有更好的高科技可以让我们更精准的判断消防员本身要不要进去？好，那这就牵涉到消防署的研究量能够不够。我看到的是什么？我们在111年的12月成立了消防科技研发办公室，但是它的编制是什么？它的编制只有6名消防人员，而且不是专责。然后它的经费是什么？它的经费是只有消防发展基金会指引80万元。另外是常态编列的这样子简单的编列而已，所以你要这样的一个单位，到底能够做出多少的科技研发来辅助消防弟兄、消防人员呢？我觉得很有限吧。署长，这几年111年到现在也1年多，快2年啦、啊。今年成果如何？有研发出什么新的东西来吗？是，方委员啊、这个成果我们分成好几个项目，就是自己研发，还有跟产业界那当然呢、啊、做的部分啊。所以是什么？啊、大概啊、就是，比如说这次的高楼层，我有什么新的方式、科技可以让我的弟兄不用直接进去吗？科技的部分目前在计划里面。针对人员定位现在正在研究。好，你的研究坦白讲真的很多，我今天是站在你的角度替你讲话，我甚至不是质询你而已，我质询的是内政部。因为你看我们现在的钱，这个科研计划在分裂在哪几地方？科研办公室有9项研发计划、5项调查计划案、7项17.1亿的科技研发专案计划，中长程计划也有很多啊，但它都零散的。所以我在这里简单讲，就是我希望达到的目的就是能够减少消防弟兄真正进入高危险火场，我希望能够达到这个目的。那我要怎么做？好，我要人给人，要钱给钱，要权给权嘛，我目的在这里，那我就得想方法啊。所以是不是钱不够，还是人不够，还是要专责单位？我就看了嘛，像新加坡他有成立了内政科技局，你看看新加坡他是用内政部下面的一个内政科技局，他的部门员额是整合内政部不同部门要1300名的科研与科技人员，部门预算在2025年会达到新台币437亿元。不然我觉得这个是可以考虑的方向。为什么？因为我们在维护社会安全的部分，其实不是只有消防，我们警政也是啊，甚至是空总也是啊。如果这3个单位需要的科技研发是可以一起整合在一起的一个局处，是真正的给人给钱给权，那是不是能够做出更好的政策，这让保护我们在维护社会安全的人员？我觉得这是一个可以考虑的方向。部长，我再说一次，我觉得真正能够降低消防弟兄发生危险的状况，就是面对高火场、高危险性的火场的时候，让他们有更大的机会，有更好的机具辅助，让他们不用亲身涉险，我觉得这是最好的方式。好，谢谢委员的垂询，我想你讲的非常的重要哈，我们也发现到有这方面的这个弱点啊，需要来补强哈。是。那未来不只是消防员哈，包括警政，对，甚至像整合、我们的空总的部分哈，整合在实务上面怎么样降低我们去救灾的人，他们进入高风险的区域里面，可不可以用科技的方法？或是更好的方式来降低救灾人员自己本身的伤亡，是我想在提升救灾的品质上面是非常的重要。我们一定会来做啊、这方面包括组织内部的研究的部分跟检讨，我们会来改进。谢谢部长，你完全掌握我的重点，希望看到成果。谢谢，谢谢。好，非常谢谢乔慧委员的质询，也谢谢部长的回应，非常具有建设性的一个建议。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